大哥，今个你去了负责烧锅，我给妈一块点了下2天。洗洗手，走吧。大家好，这2天一直在家里面等着这个台风的到来啊，结果它绕过我们这里了。今天也是小雨朦胧，在家里没什么事，都在家里面准备去我爸妈那里，自己养的鸡宰上一只，改善一下伙食，带点配菜。你们坐垫哪去？我不坐垫上坐不下来，我带的好，你带的吧。好，走，走，老李，走。能啥？俺是配菜都怪大的。这两年送一个手链。这样好弄，给你这样以后。来，给你一个手链。多买个。这手链显白。金手链是吧？专门卖的，我刚走路上看见好看。咱手里咱得漂亮。往这里边好你带点。把它转里边好带。有快点，给你打转了，转了。交给2个来。我看它里面有羊丝才做。哎呀，都是正宗。现在。你在哪个大在哪个？看哪个看多大？看哪个大？哎，这个啊，治疗了走了，真一个都走了。一人带一个。看吃哪个？哪个大啊？都不行，都不行。爱吃哪个呀？点哪个吃哪个吃。我点。是哪个吃？我肯定我带称了。这个称也大。我发。这个看着都大点。我发的，差不多一样。这天太阳冷还要下雨，我们弄个雨伞备用。我们就在外面坐哈，最好能下场雨。我们做出以后撑了伞，在雨里面吃。爷，你让那鸡肠子也弄弄，我要吃鸡肠子。好。这鸡好大呀！哪个远？能拿吗？你吃不拿吗？好吧。我叫鸡肠子弄吧。我也蒸。哎呀。好吧。鲜鸡我们就不焯水了。以前做饭，好多兄弟说离了豆瓣酱、黄豆酱都做不了饭了。咱们今天来一个最原始的做法哈。锅已经热，我们有点油。哇，这个鸡还是比较肥的，肚子里面有这个鸡油，配这一碗姜倒进去。把鸡炒干以后，我们来点葱，搞点辣椒壳，主要都是搞这个盐哈。像原来做鸡都用这样做哈，炒完以后加点酱油。把土豆还有鹿茸菇给弄进去，炒一炒。这个鸡做的好不好吃，主要是炒哈，我炒了最起码得有40分钟了。现在我们加入3圈水，加完水以后，千万不要搅拌它，直接盖上盖子。爷，我给你倒雪碧给喝吧。雪碧，啊。你这上火，
快点烧，要么等一会儿太晚了都吃不住的。嗯。肉烂了吗？嗯，差不多了，这炖干都可以了，这饼子切。哦，这个可能这个，尝尝。这个是给老三，生的时候，来客人来待客用的哈。咱先弄一瓶尝一尝。西凤酒，兄弟们觉得这个酒待客用怎么样？你接着烧呗，我水里也水咋的？放火呀！哎，把杯子拿上就倒水里。倒吧，咱们。慢点了，热不来？累喽！别扶我身上了。大锅。哎呦，一种，这样刚刚好。这里很刚好非常好。我们本来是围着灶台吃的，那才有感觉哈。但是，刚烧的火，里面太热了。这样好招菜。咱们就直接对着锅吧，放在桌子上，这这样吃有感觉一些哈。调一下子镜头。来，往那边尝尝。哎，这样就好了。干椰子尝尝。我不要。咱们今天整这个是还有谁啊？对呀。 52度的哈。还有我。啥？我懂了。差住。东北汤全部是油，干锅的。我还没喝了呀。来泡。我说你这不喝来的。咦，牛新的小的别弄了。那啥难喝的呀？你要吗？嗯，你要吗？我要小杯的。好。好。吃吧吃吧。这一杯子。嗯，这小杯酒我带进了出来。瞧这有点咸了吧？嗯。啊，尝尝是咋样啊？汤已经炖干了，下面全是油，干锅的更有味儿，更入味儿啊！来吧，兄弟们，也是忙活了这么久，给他拿拿味儿。咱没有鸡血呀，下鸡血了吧？嗯。嗯。你看。鸡血嘛。这个味道，如果说不用自己跑养的鸡，还有用那个柴火，还有就是用我们这个方法，去炒去做，肯定是没有这个味道的哈。你给那个瓶子。嗯。你看看，这泡的鸡吃着好吃，是吧？嗯。那你买的鸡，买的鸡都没味儿。哎，来，我问问，我不想吃。嗯，来吧。咱也吃吧，俺放你这，来喝一个。俺放你这，嗯。抓拌好吃。嗯，真不错。真是好吃。我要鸡头吃了。鸡头跟这鸡下个最好说话，再吃了才好说话。嗯，好吃。早吃多了哈。嗯，这鸡头跟鸡下，这养鸡都有味儿。啥话？嗯，来，喝完了吧？喝完了。我最喜欢吃鸡的。你就喝的咋样嘞？可以，就是就是了，喝的咋样就行了。可以，我很吃多好喝。泡的有味儿。一泡不搅嘞，比较有味儿。还满意吗？几个做的这道菜？好吃的，感觉用这原始的方法做的更好吃。哦，面面好吃。来，碰一杯。那千块喝的不下哈。嗯。咱吃肉啊，那光吃这条菜。小两的。